昨晚住在了北海道的洞爷湖边的温泉酒店。洞爷湖也算是温泉圣地，大部分人来这里都是来享受温泉的。酒店楼下就有一个露天温泉，很多游客在这里免费泡脚。我这个酒店包含了免费的早晚餐，这是早餐。清晨的洞爷湖因为没有旅行团而显得非常的宁静。吃过了早饭，又来到了湖边散步。湖边也不觉得冷，所以散步很舒服。没有什么人，在这里飞一个无人机。洞爷湖的总面积大概有70平方公里，平均水深也达到了117米，所以显得非常的幽蓝。这里在2000年的时候曾经爆发过一次火山，据说也对这里的旅游业造成了一些影响，不过现在好像恢复了过来。洞爷湖的水是不动的，所以一年四季都可以过来游览。洞爷湖这边的旅游资源还是比较丰富的，如果是来度假玩个3-4天是没有问题的。我这次是环岛游，所以只住了1晚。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个洞爷湖的，景色美，温泉越好。而且我住的这个温泉酒店含了早晚餐才400元。今天准备离开洞爷湖，前往下一站登别。这是洞爷湖温泉的公交站。早上先坐公交车前往洞爷火车站，坐公交去火车站的游客非常多，很多人都带着大行李，所以很有可能挤不上这个公交车。洞爷湖离洞爷火车站其实只有6公里多，但如果打车就要花150块人民币。继续坐火车前往下一站登别。这是从洞爷湖到登别的路上，只要40分钟就到达了登别。这是登别的火车站，很小，但是功能很齐全。日本的车站无论大小都有这种储存柜，很多人都会把行李存在车站，然后出去玩，回来继续坐车。而且火车站的门口都有直达主要景点的公交车。不过我还是决定在登别住1晚，民宿就在火车站门口，放下行李就出发了。登别也是一个温泉圣地，和洞爷湖齐名，很多旅游的人都会2选1。这是公交车的终点站，登别温泉站。这里有很多的温泉酒店，这条主街上也有很多的餐厅，有的餐厅还没有开门就开始排起了队伍。登别除了泡温泉有2个主要的景点，一个是地狱谷，一个是棕熊乐园。这几个景点都在公交终点站的附近，所以游览起来非常的方便。现在已经来到了地狱谷，这里也是免费的景区。来这里的旅行团非常的多。这是登别地狱谷的地标。这里是一个奇形诡异的山谷，它是由火山爆发后由熔岩所形成的一个山谷。景区有一个木质的栈道，沿着木栈道走就可以了。这里的山都是灰白和褐色，现在上面都覆盖着白雪。这个山谷里有很多天然的温泉，而且这里的温泉可以提供多达10多种不同的矿物质，这也使得登别温泉非常的有名，很受当地人的喜欢。进到地狱谷就可以闻到空气中浓烈的硫磺味道。这里几乎寸草不生，山谷里是处处烟雾缭绕的感觉。这里很多的泉眼都是间歇性的喷发，像现在这个喷泉眼就没有喷发泉水。间歇式的，周围有很多的小泉眼。回到温泉街，这个街道边上还有很多的温泉眼。一阵一阵的。
看这个桥下就有一个很大的泉眼。这些温泉水也都是提供给周边的温泉酒店。做成大桶的形状。啊，因为这个小店里吃一个这里的冰激凌，很浓郁。登别另外一个出名的景点是这里的一个棕熊牧场，从路边的指示牌往上走50米。这是要上山呐！啊，坐缆车。这个棕熊牧场是建在山上，需要坐缆车上去。上一下，3000，买了一张150，人民币150。感觉为了看个大狗熊花150有点贵，不过想想在山上可以看看风景，还是决定上去看看。上面是一个棕熊牧场。没想到这个缆车的距离还是非常长的，所以往返缆车加门票150还可以接受。大概坐了将近10分钟，来到了山顶。真是够高的。山上除了牧场，还有一个瞭望台。先去瞭望台看一看。瞭望台在熊博物馆的楼顶，这个博物馆还是世界上第一个熊博物馆呢。到山顶看一看下面的景色，可以看到一个圆形的湖，像是个火山湖。这里还有一个指示牌，通向全球著名的城市。这个山顶的牧场里，除了看棕熊，还有几场表演。前面正好有鸭子竞走比赛，比赛的是一大群鸭子。你还可以竞猜获胜者是哪只鸭子。可惜鸭子一冲进水里就乱了分寸，还真说不好哪只鸭子先上岸。最后获胜的是戴着红色脖套的鸭子，猜中的游客非常兴奋，因为有奖品，有个用雪堆成的大白熊，还可以爬上去拍照留念。室内户外都有很多这种大型的玩偶，可以打卡拍照。现在开始参观真正的棕熊了。这里有2个棕熊牧场，这些大棕熊都是北海道特有的，有时候野外也经常会遇到。这里是允许投喂这些棕熊的。从高处看上去，这个棕熊还不显得多大，其实体长都有2-3米呢。看似笨重的大棕熊，其实还挺好玩的。自己喝自来水呢。2个牧场的棕熊有几十只。这个棕熊看上去至少有700-800斤吧。真够懒的，从它的姿势都懒成这样了。上面的没得吃。丢给他，他会叼。它对不上来。叼的很。这上面一个最苦，没人走得过去。
这个棕熊牧场每天还会有定时的表演。ボーナスタイム来た。おい、お前あるよ。行くぞ。かわいい。エロすぎる。おい、めっちゃかわいい。棕熊表演是在这个室内，有选出来的一些游客，把棕熊喜欢吃的东西就藏起来，藏好之后，这个棕熊就出来觅食了。这些棕熊估计是闻到食物的香味了，确实挺聪明的，藏的犄角旮旯的都被它翻出来了。连这里面的东西都被它吭哧吭哧的给倒腾出来了。这身手还挺敏捷的，把最上面的东西它都去翻了。别说这些大笨熊智商还挺高的呢。山上除了有棕熊，还有一些当地的民俗村。这些是以前住在山上森林里的茅草屋吧？进到里面看一眼。以前山上有人家呢，真是够冷的。这些茅草屋的形状其实还挺好看的，在很多日本的电影电视剧里好像都看到过。我记得在风雪中的一些电视剧有阿信、阿野麦岭等等。以前在电影电视剧里看到他们在这些风雪中，觉得肯定特别的冷。但这次在北海道的体会是没有那么冷，感觉都没有超过零下10度的，所以对于冬季旅游来说没有那么可怕。山顶上还有世界第1个熊博物馆，可以和这些大笨熊拍个照。博物馆对世界各地熊的分布有很详细的介绍。结束了。在山上玩了将近2个小时，现在准备下山了。今天主要游玩了登别的2个景点，登别地狱谷和这个山上的棕熊牧场。如果来北海道旅游，在洞爷湖和登别2个地方选择，看了昨天和今天的视频，你会选择哪个地方呢？